镜头等下国内行政长陈建仁替进口鸡蛋甲社会大众表达谢礼，安那农业部代理部长嘛替表示错误，过一摆回谢礼。按佮伊强调，逐个月伊是进口160万到180万粒的蛋。不离过正式报告进行，国民党的立委是要求院长爱心回谢礼才通报告。李正宵对立法院报告专案进口鸡蛋政策进程，行政院长陈建仁先接受采访，对国人道歉。我愿意在这里向社会大众，还有所有的这一个人民表达我的歉意，政府一定会来改善。西山业者五标好奇，佮予业者甲巴西能标成国产的，但院长承认这是政府第一届大规模紧急为国外进口，过程当中难免有疏失。为称哦表示三地四都道歉的，佮有农业部代理部长陈俊贵承认有疏忽，但嘛说明为着要因应入冬可能受到禽流感的冲击，专案进口能会继续来进行。我代表农业部哦，也向所有的大众做致歉。以我们的专案进口的部分，大概每一个月大概是维持160到180万颗左右，好，那我们要维持这样的一个低水位的这些库存哦。但院长正式报告之前，国民党立委提到各种标语，徛在主席台头前，坚持一定要先道歉才当报告，嘛跨考核。这时阵，包围在陈院长身边的民进党立委嘛以考核来回呛。在执行的过程中有不尽完善之处，以及引起社会纷扰，我在这里也要向国人表示歉意。为了要保障国内欠能来进口，院长陈建仁强调，政策达到目标是必要的。但那也立委委员批评政府带头做假鸡蛋进口的表示，更加认为进口鸡蛋在全台湾的摊是混蛋、歹蛋、个无穷蛋。记者林崇光甲报新志源台报报道。